枪响之后，只剩青春在回响。闪光弹散尽的白光里，我再也没等来那句跟我一起上。炙热沙尘2的沙粒埋着没打完的对局，风卷着沙尘掠过曾经一起架枪的角落。Mirage 的烟雾藏着说散就散的从前，连空气里都还残留着当年喊小心手雷的余温。曾经并肩冲锋的身影，如今只剩好友列表里灰暗的头像。那些翻盘时的欢呼，失误后的互相鼓励，都被时间锁进了旧账号的战绩里。压枪能稳住枪口的抖动，却握不住流逝的时光。弹匣能装满子弹，却填不满空荡的房间。后来我独自打了1000场，每一次精准命中，都像在和青春告别。那些差一步的胜利，最终都变成了战绩板上再也更新不了的数字。原来最遗憾的不是输了比赛，是我们把青春留在了战场，却没能一起回到最初的起点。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我，喜歡這觸摸俘虜。